我现在连1万块钱的存款都没有，但是我总感觉几十万对于我来说都是小钱，我还感觉我将来必成大器，而且这种感觉还越来越强烈。我现在连1万块钱的存款都没有，但是我总感觉几十万对于我来说都是小钱，我还感觉我将来必成大器，而且这种感觉还越来越强烈。